好，那在等其他的同学慢慢陆续进来之前呢，我们一样哈，依照惯例，我们就来看看，我这一周画了一些什么东西。好，你看我这个星期哦，其实我的进度还蛮快的，我的东西好多哦。我其实画了蛮多的东西哈，那这些是我用 ATC 纸砖所画的小卡片。那这些纸砖我在上面打了洞，然后绑上了小缎带。这个是要作为在线下的活动哈，这个是要作为赠品的。哦，那我画了蛮多，这个大家陆陆续续应该都有看到哈。那这几张是新的，应该还有其他的吧，我不知道塞在哪里。这几张是一个系列哈，这个是我的频道会员课，我明天会有一个新的课上线哈，这个是缠绕基本功。那这一课的主题叫做水样笔的魔法，我利用水样笔搭配彩色笔啊，你就可以看得到。你看啊，这个是有颜色的，有颜色，对不对？很好看哦，而且事实上是很简单。你看这个也是，这边是白的，这边是彩色的。好，那这个是彩色的，然后这边还有搭配不同的笔，会有颜色，就是利用不同的笔具来做出特殊的效果。那这个是一大张都是雏菊啊，这张也很好看，这张是我在试各种颜色。那另外这一张哦，这一张如果你有关注我的粉砖的话，我应该我记得我是有贴过哦，给大家看过。那这一张它的画法就是在前面这一些的基础之上，然后会有加更多的笔具进去，会制造出这种立体的效果啊。那这个比较难了，所以我并没有录影片哈。如果说大家喜欢的话，我就会在会员课，我可能会再录一节课来讲这种复杂的画法。说复杂，其实把它说破了就很简单了啦。缠绕画没有难的，真的。它只是一个技巧的应用，还有搭配适当的笔具，我们就可以画出很多变化的一些作品。真的，说实在的，大家知道我的美术教育真的是只有小学的美术课而已，很可能大家都跟我一样，我能做到，你们也一定能够做得到尤其是大家有没有听过那个故事，就是那个卖油翁的故事，其实无他啦，手熟而已，真的。那这一张是你看哈，它就有很多颜色，对不对？这个就是利用很多不同的颜色笔搭配水样笔所制造的魔法。我知道这个在市面上有一些老师他们开的那个一系列的付费课程哈，也有这种东西。那这个其实我是在2017年的时候我就已经有开过课了，是蛮早的。可是我那时候我觉得不是特别成熟吧。那现在我觉得我现在来讲这个课更得心应手那这个是蛮早之前我就会的，比较少用在平常的创作里面。那这一次突然间想到，就是诶，这个很容易啊，也是一种基本功，所以我就把它录成一节会员课。那另外是有几张实验作品哈，那这个我就先不道破，我这个是怎么弄出来的，因为有一点点特别，这是我的实验，有点有趣吧，很不像我平常作画的风格。这几张都是实验作品，同一个系列的。OK，它的颜色都比较饱满丰富这一张也是。我希望能够创造出一些不一样的感觉来，先给大家看看。馋你们一下。那另外我今天下午画了一个新的9宫格，因为我的频道会员又增加了200个订阅哈，我这个习惯已经持续好久了，我好像从1000个订阅到现在，这一张已经是第48张的缠绕9宫格了，真的画了一大堆。那不过画这个对我来讲很容易啊，好快因为这个圈圈很小，差不多就是台币10块钱大小而已。
就小小的。那另外的话，这一张啊，这个是好心益公司他们推出的这一张 A5 大小的这个活页纸啊。那我利用这一张纸画了缠绕画方法基本8步骤。好，那这边是我们顺便复习一下好了。第一步，感恩与感谢。第二步，四个角点上圆点。第三步，拉上边框。第四步，画上暗线。第五步，填入图样。第六步，增加阴影。第七，签名落款。第八，欣赏与感激。OK，我是利用这一张纸啊，那里面这一些六角形的，也就是很迷你的六角方砖，这是我用裁纸器我把它弄出来的啊，那就做了一个拼贴的一个处理。那这些字也都是我手写的啊，你们如果想要学写字的话，要留言跟我说，也许我以后会开课哦。那我们就来开始准备我们今天的共识会啊。那我们共识会大家记得吗？不期待，不批判，不设限。因为我开手写字的课程也很久了，而且学我手写字的人也很多。我没有出什么字帖，因为我的字是比较自由的、散漫的。好，来，我们今天抽到的是 I choose to live with ease，这是什么意思呢？我轻松的过日子。Life does not have to be as difficult as you sometimes make it. Complete this sentence. One way I could let my life be easier is 生活不一定必须要像你认为的那个样子，那么困难哦。那我们平常的可以做练习，就是完成以下的句子哦。那我可以让我们生活更容易一点，是经由什么样的方法？哦，那这边他并没有给出一个明确的答案啊，大家可以自行填入后面的句子啊。那我如果是以现在的状况来想，我如何让自己生活得更轻松、容易一点的话呢？我觉得吧，就像缠绕画没有对错一样啊，很多事情真的是没有对错啊。那我们能够比较 open mind 一点，让所有的事情自然的发生。那不要单看一个面相啊，从各个角度去看事情，然后对自己宽容一点，不要对自己太苛求。通常事情应该都是会有自然的转机啊，那就轻松的对待就可以了。就像我们缠绕共识会啊，我们要来画画，那其实并不知道我们今天会抽到什么图样，对吧？那就放轻松，坦然的接受我们将要面对的新的挑战。OK，好，大家纸砖准备好了吗？今天一样用白色纸砖。那我决定，用同样的痛啊，就是上次一样哦，我们是有一块那个黑色的，所以就是算是一个黑白缠绕。我们这次也用同样的原则哈，下一次应该也是一样啦，我们就每个月来弄一个原则来做创作就好了。好，那我要开始准备，抽取今天的图样了哈。好，来了，好。这个是我们今天的暗线，它有这个叫做 landscape string 哈，就像我们平常小朋友在画画一样啊，我们就要画前面前景、后景，后面这边是远山，然后再来上面就要画太阳，对不对？好，拿出我们的铅笔，记得我们刚刚复习的缠绕画基本8步骤吗？先画上4个点啊，当然啊，前面的感激与感恩。感谢大家今天又能够在这个时间到线上来跟我一起共度这一个缠绕的时光。那我们今天要感谢什么？我想感谢的是，我今天吃了一颗非常甜的芒果。当然啦，要感谢买芒果的这个人是我的老哥，我哥买了一些非常好吃的芒果，我顺手拿走了一颗。
今天把它吃掉了，非常好吃。那我就在想啊，夏天的水果，我是很喜欢吃水果的人。夏天的台湾的水果非常的丰富啊，那如果有外国的朋友，如果有机会到台湾，一定要品尝一下台湾各式各样的水果，又便宜又好吃，而且都超级甜。难怪台湾是糖尿病大国，大家都得糖尿病。不过很庆幸的，我没有糖尿病。OK，这个好，现在先把这个暗线先画好了哈。那你可以这一次我们这边有很多的区块啊，那你可以自由选择你想要涂黑的区块是哪一些地方，反正也没有对错。大家可以看到我这些线条我都没有很直哦，就随便画上去就可以了，不用太在意。那我这边换成用 brush 用这个来画的话会更快一点，因为它的笔幅哦，我们可以这样子斜着画，这样子涂黑的速度可以变得更快。你如果要用其他的笔具啊，那记得不要用水性的笔，因为水性的话，你可能会把画面弄得脏脏的。我想问大家一个问题哦，你们觉得缠绕画里面最难的是什么呢？我想一定有很多不同的答案哦。我以前也问过别的之前的学生，大家给我的答案都不一样，甚至有一些让我很意外。我想听听你们的意见，你们觉得缠绕画对你们来说，对你个人来说，最困难的部分是什么？其实阴影分好多部分，在我的会员课里面，我阴影就画了5、6课有了吧，我不记得了，反正很多课。确实阴影是很多人会觉得比较困难的。OK，花草，嗯，我自己倒是特别喜欢画花花草草的。你觉得花草困难的话，可以刻意收集那种植物的图样哦。其实现在植物的图样很多，甚至有国外的缠绕画老师，他们还出了书呢。我就觉得啊，认真的吗？因为网上搜索这种图样很多嘛，为什么还要去买书？不知道如何构图。嗯，如果说是基础的缠绕画的话，我们这样子画暗线就是在构图。那如果说是做缠绕画延伸艺术的话，那确实是需要构图的。那构图你可以透过多观察那可以观察我的影片，我的创作，你就可以知道我大概是怎么构图的。其实是有一些嗯比较常用的一些模式。那这个可能讲起来会比较复杂，有机会再慢慢说。好，我们先慢慢进行哈。我们先来看第一个图样，嗯，Mir，这个是官方图样，对，这个是一个很简单的图样，可是它可以塞很长一片。现在先来跟大家分享一下它的画法。这个图样呢，是从两边开始的，先把一个区域条状的区域画出来，然后第二个步骤就是在中间画这种弯曲的曲线。第三个步骤就是画斜线，它有一点点像叶子的叶脉那种感觉。
它另外一侧的话就是变成好像就是一个三角形啊，这样子。好，那旁边两侧可以用圈圈作为装饰，这个不做也可以啦，看你自己的构图习惯都可以，两边都是一样。哦，是一个相对来讲比较简单的图样，它适合作为边框或者是长条形的面积，我们来做填充。那当然，你也可以把它画成，比如说像是叶子，真正的是叶子形状的话，比如说是这样子，那你也可以利用这种方法，然后就是看看，如果我叶子是这样子长的话，是这样子长上去，哦，那我们这种叶脉不就是都是这样子吗？就这样。好，那这个其他的部分就是上阴影啊。那比如说我习惯的话，我通常都是会在右边，右边这边就上阴影，这样就可以了。哦，放不开，无法下笔。嗯，确实哈，有一些同学会一开始会不知道怎么办哈，没有办法下笔。那这个也就是说，我们缠绕画为什么要画暗线？暗线它等于是给我们一个开端，那不要担心太多，像我们也都不担心啊，直接就画下去了。那就拿起笔来把图样填进去，先不要去管它最后的呈现会是怎么样子。我经常说，缠绕会有一个怎么讲，那种丑小鸭的阶段，尤其是在一开始画的时候，你会觉得啊，我在画什么，好丑哦，简直是啊，自己都看不下去的那种感觉，是不是？可是到后面都会变得很漂亮。好，我这边要刻意来做一个特别的变化哈，所以我现在取用了一支蓝色的铅笔啊，然后我标注给大家看，我要画这样子，顺着这一块黑色区块啊，我要画这样子，这个好像彩虹的弧形这一段，我要来画这一个图样哈，所以我刻意标出来给大家看一下。这个是 Pentel 的 Point Liner 01。当你觉得放不开的时候呢，你就要想，就算我画的不够好，哦，就是目前我觉得自己画的不够好，可是它都是在为我下一次的更好来做准备，对不对？好，我这边的话，因为会画到黑色哈，所以没关系，我还是直接画过去，因为先前有用蓝色的笔做了记号，所以这个画起来是很容易的。那这里哈，我就直接先画那个曲线，中间这些压黑的地方就要来用白色的水样笔，好，我这个是10的来画下去。然后先画这一侧吧，大量的线条。那大家可以自己斟酌这个线条的距离啊。我现在这个宽窄大概是0.2 mm 左右。缠绕画的好处就是它会有大量的重复的东西。我们在画这种线条的时候就不必想太多，顺着把它画满，把画面填满就是了。这边画完了就画这一侧哈。
我这边的中间这一个线条哈，我要把它描粗一点，会比较明显。尤其是因为现在用的是01，白色的笔是10，那白色的线条会比较粗，那我们这边把它描出那种衔接起来的一致性会更好。黑色的笔画完，我要来画中间这个白色的部分。好，这里先把外围这个弧线画上。诶，有没有发现我这边这样顺着画这边的话，我的方向就不对了。没关系，将错就错。好，旁边加圆圈哈，那我会转过来，用这个方向来画。我决定要画大一点，而且我要做变化。在这个大珠子中间啊，我要画小珠子。这样子等于是给它更多的细节啊。那你如果这边中间的这个里面这一侧空间够的话，也可以画小珠子。可是我这边有点挤，所以我决定把它涂黑就好。哦，就是靠内侧这个地方有一个小小的三角形。我们在画圆圈的时候啊，你可以一笔画这样的画一个圆圈，可是大家可以看一下我的画法哦，我通常是画左半圆加上右半圆，所以我是2笔画一个圆圈的。看你自己习惯是怎么画法都可以，没有对错，只是给大家参考一下我的画法是这样子。我稍微做一下描边啊。如果有时间能够跟直播当然是最好啊，因为如果你只是看重播的话，重播我通常会剪掉一些中间重复或者是不知道在说什么的部分，都是剪辑版，或者是有在等同学画画的时候，我那一部分我就会把它剪掉，让整个影片会更精简一点。这一 side 可以也画这个，我先放着不画好了，我不是很确定，等一下我们会抽到什么图样。我们有时候就是说会先放一放，看看最后的情况再，适量的做调整。那在这里内侧这里做阴影，那白色这边地方怎么办？等一下用白笔。其实不用不要用白笔，直接就用黑笔就好，就是用铅笔就可以了。因为白色的线条我们用铅笔上去啊，它也会它那个明度就会被拉下来。对，我觉得用铅笔就可以了。你看这个我也是临时起意决定的，这边加粗一点，这个只差笔。这个头已经很钝了那一般来说，你可以用砂纸去把它磨一磨或者是你的口袋够深的话，你直接换一支新的。其实我有一节课，免费公开课是有教大家如何自己卷纸擦笔你有兴趣的话也可以去看一看。不会念，来。
这个还是官方图样。诶，我们今天这两个都是条状的咯。嗯，哦，我这个画的太大条了，你看剩下没有多少地方可以画。Anyway，来，这个一样啊，先把这个空间画出来。好，然后是对不起，做这个 zigzag 这种那个锯齿状的线，然后画上交叉，就这样子。再下来一步呢，就是画上在这个中间啊，会有菱形的部分，就画一半，画一半，画一半，然后在一侧画上线条，直线条。这样画好了以后呢，稍微转一下纸砖，好，这个地方这样子，一样画线条，右边也是，啊，就把它涂满，不是涂满，就把它相应的位置通通画上就是了。然后要上一些阴影哈，那我会建议就是说，你看你画在纸砖上面，它的位置是怎么样，你再来决定要画哪一个三角形里面颜色要加深哦，可能是这一块，也可能是这一块，也可能是这块，三块里面去选择。通常这个白色就只留着，OK。这个的话，边边也可以画珠珠给大家看一下，有没有看到？边边也是画珠珠，跟这个是一样的哦。好，那就来画吧，我就画在这里啊、那这个就要小一点了，不然没地方塞。就顺着这一条暗线，就这样子过来，我直接拉到外面来啊、记得哈，这是跟它就是差不多是平行的位置，这样子。我利用一个铅笔来做辅助，我来做一个它中间线，这样子，中间的位置哦，确保自己不会画到很离谱，等一下救不回来。所以是这边，然后这里到这里交叉，嗯，我要画这个直线条，我要改在这一侧，好，就变成其实会顺着这一个，我会变成有一点弧线。今天蛮多这种密集的线条哦，正好给大家练一练线条的魅力。你怕听只差笔的声音，所以有别的东西代替。这个可以用棉花棒啊，我最常用的就是棉花棒了。棉花棒很好用，又便宜又好用，取得又容易。你如果要用棉花棒替代纸擦笔的时候，哈，我会建议你哦，要特别注意一下，因为棉花棒有一些用的是塑胶的杆子，它会比较软，就你在涂擦的时候，你就会觉得，哎，比较不好用哦。建议你买那种竹棒的或者是纸棒的，硬一点的会比较好用，比较好操作啦。
好，我最外面这边我不画圈圈了啊，因为如果这边又有圈圈，我这边又来圈圈的话，我会觉得太复杂，所以我这边就只做稍微做一点点加粗就好。这一个的阴影，我觉得应该是在这里。因为缠绕画的阴影啊，它没有像素描一样，你必须在什么位置哦，你有你自己的习惯就可以了。那像我的习惯，我会自己假设它的光源是从我的左上方过来，这样子。不过其实根本也无所谓，想要怎么画就怎么画，所以缠绕画是一个很宽容的作画方式。我们再来看下一个图样，Senna，来。这个应该也是啊，我们又抽到一个官方图样，这个图样啊，其实是很好画的。它会从一个很小的短线条开始哦，那在这边它就只是一个短短的弧线，这个短弧线而已啊。那我们可以是这样子，短短的 S 线。那这个东西 Senna 的话，我们必须要有一个边界，不然我们会没有不知道画到哪里去。哦，假设是一个这样子的一个方形的一个位置哦，那我们可以从任何一个地方开始。我会比较喜欢这样子有绕过来。我的意思是从这边绕过来，有这种绕过来的感觉。那重点就是说，我们在画的时候就要稍微的转动我们的纸。那这个笔画的这个线条的开端，就一直以我们最开始画红色线条这里开始，这样子。这边的话，你看我这边都是弧线哈，你也可以在这里就是做一些变化，就变成有波浪状的感觉就出来了。好，那像我们画到这边，我们已经到这个红色开端这个线条的尾端，对不对？那我们就从这边就还可以又绕进去了。哦，刻意的让它扭来扭去，我觉得这个就是会变成一个很有趣的图样，感觉好像手在发抖，对不对？我故意的。好，这样子就是 Senna 的一个画法。那因为你作画的一个区域不一样哈，所以你会框出来就不一样的东西。像这个它就是水滴形嘛哈，那这个是圆形，其实它们的画法都是一样的，就是从一开始的这个小小的线段开始，然后绕着它把这个放射性的这个线条画出来就可以了。好，那我们就来看看我们的纸砖上面我们要放在哪里。因为我们的面积也不多哈，那我这边我用蓝色的笔来标注好了，我的 Senna 要画在中间的那一条线哈，我会画在这里这个位置。哦，这样大家就很清楚了。我是从这里开始开端，然后我要把它绕到外面去。这是08号。好，我从这一端开始。我先等一下，这一条就是涂黑就可以了哈。可是我让大家能够看得清楚，我就先让它维持它是蓝色的，让大家知道我是怎么画的。你看，我们今天都是
这个又是线条图样，怎么回事呢？好，为了避免等一下搞不清楚，我先把这个白色的部分先补上来啊。因为角度的关系哈，你们在镜头里面可能看不到这个黑色的线条在哪里啊。可是我只要把白色的补上去，应该就很清晰了。我自己是蛮喜欢这种类型的创作哦，因为就是黑白黑白嘛，它的效果是很棒。好，我们这边蓝色的线条已经到尾端了哦，我要开始绕过去了。很简单吧？好，我现在把这个蓝笔的地方我就涂黑了啊。我再拿回原本的01，我们来做一些细节的地方，就是它每一个线条的尾端啊，我会做一个加粗啊，尾端加粗。现在是放暑假的期间哦，我发现就是在好多老师都有开暑期班，我自己是很怕出门啦，因为外面真的太热了。你们会想要有线上的课程吗？我不知道我在考虑。我想开脑洞课，就是蛮多人可能会没有老师带的时候，就不知道自己要画什么。可是我没有这个问题耶。你看我做 YouTube 频道3年，我如何能够维持这样子，多产，有这么多的创作，不带重样的这样子，定时的发布，就是我的脑洞很大，所以我一个脑洞课，你们会有兴趣吗？好，这一个 Senna，我们的阴影可以怎么做呢？好，那个阴影就是在这个我们最初的那一个线条的两侧，把它晕开就可以了。你看我们这一张纸砖，几乎大部分的面积90%都已经画完了，我们只剩下2小块。我们再来看看我们会抽到什么图样，需不需要再加？这个叫做 Fit Z，我没有画过的图样，第一次画。这个图样是从它有点像植物的图样，哦，有一点像官方图样 vertigo，哦，卧迪高那个意思。好，先以一个铅笔画出中轴以后呢，然后用带针笔哦，那我这边用的是红笔，一开始就先画一个6，哦，这边左边也一个，好，它等于就是这一个图样的一个开端，然后把这一个拉长去的这一个长线条，把它做一个三角形的构造。
然后再往外面延伸。这样子大概这边的话它是3个，我觉得你2个、3个、4个都可以哈，看你自己喜欢。这样子以后呢，再来一个重复的，先画一个圈，一个6出来，然后另外这一侧也是一样哈，所以我觉得可以上下交错都没有关系，这样子。好，再把它连起来，连起来，画更多的出来。那最后怎么收尾呢？就直接画一个就可以。哦，我觉得这个图样还蛮好看的耶。我先在这边画一个，然后这边也可以画画，行。好，我先画一个是在这里，好，那因为是这边会有很多白色的哦，它是黑色的区块，我必须要用白笔。好，我这边先画第一笔是在这里。好，这样子上来，好，这边就出去了啊。这边可以再来一个，可是角度改变一下。这边就用黑笔就可以。等于说我们这个图样只有它的一半而已，哈，我们就只画一侧。好，我这边要把最前面的铅笔的痕迹稍微擦掉一下啊。我觉得在这个地方可以加一点阴影，蓝色的。哦，你如果没有的话，用其他任何颜色都可以。因为我就想给它稍微有一点点的颜色。这里所有的珠都是蓝色的，可以稍微用棉花棒。啊，这个时候棉花棒就派上用场，棉花棒推一推，然后是铅笔在中间画一个圆点，用纸擦笔稍微过一下就可以了。好，这个是我最常用的珍珠的画法哈，那这些就是蓝色的珍珠。对，拿出我们的白水样啊，就给它画2个白点。画这个要有耐心哦，因为白色水样笔它在刚出来的时候，就是墨水刚出来的时候，它会不白，你就会很怀疑说我到底画好了没有？可是等它干的时候，就会把那个白就会凸显出来。
你看这些白点啊，它比较干了以后就会变得比较白，如果不白的话再补一点。金色的笔这一条给它大胆的加下去。这些小颗的珠子也可以画成金色。不过我这时候要换拿这个 Uniball 的这一支，因为它的白比较白。我这一支已经画到快要没水了，试试看。OK，可以。我直接在这个金色的小点点上面再加一个点，给它一个高光。同样也是要稍微让它干一下哦。其实这些都是很细致的工作哦，你如果觉得不想画的这么细，也都 OK，看你自己喜欢。这边我们来加一点阴影，这边的话就使用白炭笔。其实这样子已经差不多了哈，可是我想做一个小小的变化，就是在这里啊，取任意一条，我决定是在这一条里面，我要画圆珠珠，让它有一点点不一样的感觉。这边要换成白色笔，对吧？是不是还蛮好看的？我觉得可以再来一条，这里欲罢不能，这边再来一个，从这里开始画。因为这些珠珠其实蛮小的啊，并不大，所以就不在里面做过多的装饰了，直接这样子就可以。好，我们这一张差不多了哦，给大家看看各种各样的角度，很简单。那今天主要还是各种直线条的练习啊，是直线条，各种线条图样的练习。好，还不错吧？很简单清爽的一张创作，找个地方签名。好，我们这个涂鸦今天的创作就到这边啊，已经是完成了。那你如果还没有画完的话，可以离线慢慢完成，没有关系。画完的创作呢，欢迎分享到脸书的社团，或者是在 Instagram 上面都可以。如果你喜欢这个影片，也欢迎大家点赞、分享给你喜欢缠绕画的朋友们。好，那我们下一次的共识会直播时间是7月25号晚上9点半。同样的时间，我们也会以白砖搭配黑白的创作，好，来一起试试看我们能够接受到什么样的挑战呢？OK，那今天的直播就到这边要结束了，谢谢大家。